温泉田春出着纯纯白烟，而这2天寒流过境的冷冷的天，吸引真侪民众上山来泡温泉，无论是孤单还是关仔岭，大暝愈人超过着9成。单纯来泡温泉的人嘛是比着平常时啊烦了骨啊烦。就是说刚好也遇到天气冷，空气也非常优美，所以蛮适合，就是说全家大小都一起来泡汤。这周都是阴雨绵绵哦，享受一下在雨中泡汤的情景，蛮不错的。天气冷嘛，大家一定会先想到泡温泉，对。然后像现在订房率的话，到3月初几乎都是满房的状态，对。而观光旅游局是表示讲，这波的寒流和白河后壁东山，自这礼拜有将近6万的游客来造访。关仔岭的温泉区更加是热门，就连孤单温泉嘛出现了难得人潮。因为寒流来袭，也是大家最喜欢泡温泉的时候。台南有2个著名的温泉区，一个是关子岭泥浆温泉，一个是龟丹温泉美人汤哦。那这2个温泉区呢，在这2天呢，都双创下了相当亮眼的观光客的一个佳绩哦，住宿率哦都到90%以上，甚至全满的也不少哦。而包括了孤单甲关仔岭的这温泉，甲这人讲，顶礼拜连续几天，因为讲天气冷，泡温泉的人是加了真济。泡了身体会真温暖呐，就通体舒畅。会微微的冒汗。当时就放松心情来这边泡啊。最主要它这个更好舒服啊。无论是要浸脚还是要浸温泉，伫这冷冷的天泡起来，真正是相当的舒服佮温暖。讲寒流来吼，这个民众吼，伊就会想到讲，冷的时阵来泡温泉是一种真大的享受。所以咱这几天的业绩，明显的成长2成左右。大房的部分拢接近到这个满载的这个现象。因讲疫情无倒来出国，加上寒流来，真侪民众选择到温泉区来泡温泉，除了是小可安慰一下袂当出国的心情之外，嘛会当互身躯烧乎乎。南天新闻台以城综合报道。